大家好，朋友们，2021年12月31号，现在是下午15:09了啊！我接着给大家发一个视频啊，哎，有的意思，有的挺好玩啊，有的信息啊。抗日战争期间，闻名天下的少林寺在做什么呢？可能我下面要说的会让你很失望。作为中国武术文化的代表，有天下武功出少林之称的千年古刹，在抗战期间不但没有报答供养他的人民，反而为虎作伥，甘当日本人的走狗。他们借口啊保护庙产，绥靖一方，购买了大量武器，组织反动武装，镇压人民反抗，并在客观上啊配合了日军扫荡。由于少林寺人多枪好，各方都想引为己用，而少林寺呢表面中立，暗地里却心向鬼子。为了团结抗日力量，皮定均将军曾亲自上门说降，希望号召少林寺啊武装抗日。少林和尚呢却眼馋他是八路军的大官，不但不配合，还想把皮将军绑了送给皇军邀功讨赏。皮将军的回忆录《铁流千里》里面曾详细的介绍了经过。吃客和尚把我接进了课堂，从他虚假殷勤的招待中，很明显流露出戒备和敌意。我们知道寺内有50-60个和尚，人人都会使枪舞刀，他们拥有大片的土地，周围几十里的农民差不多全是少林寺的佃户。这个有着1400多年历史的佛教产地，现在实质上已经成为了剥削压迫农民的罪恶势力，失去了佛门的圣洁。我们谢绝了招待，想去寺内游览一下，但是啊，知客僧却故意用净茶递毛巾把我们缠住不放。不一会儿，我瞥见外面和尚们在鬼鬼祟祟地来回走动，手里呢握有长短兵器，知道我们已经被监视在课堂里了。我正色责问知客和尚：“你们这是干什么？”“没啥，没啥，请喝茶。”我说：“我们不是来这里喝茶的，我们是来参观宝刹的。你们让参观就参观，不让参观我们就走。你们这样做太不漂亮，不像是佛教禅地，简直是强盗窝。我们共产党八路军不吃你们这一套，这也吓不了我们。”“哪里哪里，长官多心了。”知客和尚见我生气，咯咯咯的假笑着。“他们的意图是什么呢？是看中了我们身上的手枪，还是防备我们来缴他们的械？这都有可能。但不管怎样，既然是拔刀相见，我们也绝不能示弱。”以上就是皮将军回忆录里边的内容。大家可能想不到解放前的少林寺有多么的罪恶累累，他们居然还保持着中世纪惨无人道的出业权。少林寺的和尚也拥有大量的土地，周围几十里内的农民呢，大多是他们的佃户。有些所谓六根清净的和尚竟然公开的要挟佃户说：“有闺女的种水浇地，有好媳妇的种好地，有烂媳妇的种烂地，没有女人的开荒地。”这直接导致少林寺的佃户的闺女啊没人愿意娶，小伙子没有人愿意嫁，家家户户都有一篇惨痛的血泪史。正因为少林寺在地方上倒行逆施，终于在建国后，许多和尚因为汉奸罪被打靶，庙产被没收，除了老弱青壮和尚强制还俗。少林寺经过一番改造，从此一蹶不振，以至于到80年代还没恢复过来。永信大和尚回忆说，自己接班方丈的时候，少林全寺也就10多个老和尚守着几亩地过日子，后来的风生水起啊，无论如何是预料不到的。强迫大量少林和尚还俗呢，听起来有些过分，但就他们解放前的所作所为啊，还念个屁的经啊，乖乖建设社会主义去吧。在诉苦大会上，农民愤然说道：“没有把少林寺拆了，就是给足了佛祖面子。”少林寺哈，过去那个寺庙都有好多的那个庙产，都有很多的那个房屋啊、土地啊、佃户啊、佃农啊、买卖呀、铺面呀，包括有福财、金银珠宝都有很多。寺庙历来是很富裕的，西方也一样，是吧？这个教堂什么的、教会，对吧？都是这样啊。至于说抢男霸女，可能也存在啊。然后跟日本人所谓的勾结，那日本人最强啊，是吧？你这个八路军、新四军还有国军，还有好多都投降日本人了呢，对不对啊？八路军不是也不敢真跟人家硬碰硬吗？那人在矮檐下不得不低头嘛，对吧？皮定均后来是福州军区司令，然后有一次直升机空难撞山了，死了。皮定均是中原突围立功了啊，他把国民党的主要的兵力给吸引到了往东的方向。中原突围
在湖北南瓜店宣化吧，不是宣化，就叫南瓜店地区吧。这个中原军区可能2万多人，然后被这个国军10倍的兵力。不过这个国军也够面瓜的哈，你十倍的兵力都没给消灭，都让人跑了。当时分了好几股啊，这个皮定均啊往东往安徽方向，后来也逃到了苏皖根据地吧，苏皖解放区所谓的。然后还有一个叫郑卫三的，还有李先念的，还有这个王震啊，他们四处突围，有的奔陕西那方向，陕南方向，最后基本上没被歼灭，可能损失了一点人啊，所以国民党军也很面瓜啊。当然共产党的统战呀，他搞情报啊，搞渗透啊，这你还是吧，你也只能说不得不服。前些年有一个电视剧就叫中原突围连续剧，在里边演一个国民党兵的，两个国民党兵端着卡宾枪带着钢盔，青天白日，然后在铁道线上，在铁路线上走路的那两个国民党兵，有一个还就是我们的邻居，跟我住同一个小区。然后那个后来他演了一些二三流的吧，后来演了一个电视剧，是蒋文丽啊，是大桃红还是谁投资的，后来那个人还当了一个男一号，名字我忘了，但是这个人见面我记得，大鼻子。后来在一个电视剧连续剧又演了一个叫东四青龙的这个人啊。好吧朋友们啊，这个皮定均听说死因也不单纯，好像是看见朱德的，好像朱德出殡的时候皮定均掀了一下朱德盖在脸上的那个布吧，或者是党旗，发现朱德的脸色不对劲，怀疑是被毒死的，后来听说反正他死了。有好几个这个共产党的高干或者是高级将领在文化大革命的前后吧，主要是文革中死因不明，还有一个人是副总参谋长李天佑啊，也死因不明，后来听说是在东单牌楼，是东四牌楼，说有这个狙击手啊向他开枪把他活活打死啊，然后那个有军用吉普没有车牌，怀疑是8341部队中央警卫团的人来干的啊。很多这种死于非命的，刘志丹是不是死于非命，刘少奇、高岗、林彪，这都有可能啊。好吧朋友们啊，至于这个少林寺这些事儿，我相信大部分是真的，但因此就能把所有的寺庙、所有的和尚、老道、尼姑都给轰走吗？对吧？